台语字真趣味，乡亲啊，泰国烂螺，台语安尼写，泰国烂螺。这个食槟榔的，乌白配槟榔汁，搁配糖配烂，泰国烂螺。华语的污秽不堪、肮脏的、不干净的，台语讲泰国烂螺。这可是死水生蠓虫，搁有死猫死狗，搁互乌白倒粪扫，规个所在泰国烂螺。伊迄个人无爱卫生，两只脚生粒仔，绕上绕到妇人流汤，有够泰国烂螺。若泰国就是肮脏，就是垃圾，就是阿渣，就是垃圾，就是泰国。所以泰国鬼就是不爱干净、肮脏的人。你这个泰国鬼，垃圾、阿渣兼垃圾，真正是泰国烂螺。泰国爷是看起来灰灰脏脏的鹅。暗时路顶骹，泰国爷赢赢飞。若泰国病例麻风病，早期若治着泰国病无药医。今仔日的台语字，泰国烂螺实在真趣味。